安尼今日平安，感谢主今仔日咱所看的圣经罗马书这是使徒保罗写予当时的罗马的教会的一张批。保罗写批予当时的教会，咱的新约圣经内面，罗马书、哥林多前后书、加拉太书、以弗所、腓立比、哥罗西、帖撒罗尼迦前后书，这些拢是保罗写予当时的教会批信。保罗写在批信一方面是要回应，要处理当时的这个教会所发生的一寡问题。另外一方面嘛讲过，这个处理教会问题的回应。保罗这个所在，就充分将整个基督教信仰的真理，伊来表达出来，到到当时这个教会信徒会当明白搁坚定来行信仰的道路。今仔所看的圣经，就是保罗在处理、在面对当时罗马的教会所发生的问题。当时的罗马的教会内部有产生一寡问题。就是讲有一寡人称作所谓叫做坚固的人，有一寡人称作所谓叫做软正的人。这所谓的坚固的人，甲软正的人，因伫真侪这个信仰也是教会生活的观念、做法的顶面，有真无共款的想法，真无共款的看法，真无共款的做法，真无共款的坚持。这因对伫信仰、对伫教会生活无共款的主张，无共款的理念，无共款的即款的坚持，一不幸就伫遐造成两方的即个人马中间互相伫遐咧论断，互相伫遐攻击，伫遐批评，伫遐咧看起，互当时即个教会所产生真侪即个纷争。比如讲罗马书14章。那么14章，咱有圣经甲迄问题是真要紧一段经文，会当充分讲出罗马教会所发生的情形。罗马书14章第2节到第6节。罗马书14章的第2节，咱看第2节、第3节、第4节、第5节、第6节吼，2到3、5到6吼。来讲有人相信讲吼，安尼100项物拢会当食，所有物件拢会当食，总是遐软正的。伊敢若食菜色，吼，食的人毋通看因遐个唔食的人，唔食的人毋通去论断食的人，因为上帝已经接纳伊。然后，这第5节、第6节讲，有人看这日比迄日搁较好，搁较要紧；有人看逐日拢同款，只是逐人心内爱意见坚定。守日的人是为主守的。食的人是为主食，因为伊感谢上帝；唔食的人是为着主唔食，嘛感谢上帝。咱姊妹就是这段经文，罗马书14章第2节到第6节，这段经文，互咱看到当时的罗马的教会发生什么款的代志。有所谓的坚固的人，因对于食物件这件代志无禁忌啦，无禁忌，因为感觉讲所有物件。拢是好，是上帝手术的，只要存着感谢的心来领受，拢是好。因对于日子的看法，因感觉所有日子伫上帝目睭中拢共款，是好的日子，是蒙福的日子，无必要特别去看重倒一个日子。毋过，因的即个态度，伫遮所谓软正的人的目睭中，实在是挡袂牢。实在是挡袂牢，完全袂当接受。这所有的软正的人，因真严严守着过去的一寡传统、过去的一寡习惯、过去的一寡律例安尼。因认为讲有一寡日子特别要紧，特别有意义，好好守这的日子，较是敬虔的一个表现。有一寡物件是无清气，绝对袂当食，食了后就会无清气。食了后，就会安怎？会得罪上帝安尼。所以，这个软正的人，因的想法的内面，因感觉这个坚固的人，因想讲这个坚固的人，他会当遐尼的凊彩，他会当遐尼的无规矩安尼。你根本就是咧犯着信仰的顶面真严重，迄个得罪上帝的一种的罪安尼。所以，
因会用信仰的传统来攻击、来批评、来定这所谓的坚固的人的罪。反面来讲，伫这坚固的人目睭中，因无法度通接受。已经这个耶稣基督各方的恩典，已经进入新约的时代，已经当脱离过去旧约的真侪传统的束缚，太也不咧守这过去这传统、这旧约无必要的这物件，是已经伫耶稣内面成了一个自由的人，太也不咧互这旧的传统来束缚，伫遐来甲伊捆绑呢。共款，伊嘛用因的观点去批评。去论断、去攻击遐个两者人，罗马教会就因为这两派两方的人中间互相伫遐咧看轻对方，互相伫遐咧论断、批评、攻击对方，所造成教会内面产生济的这个纷纷乱乱。另外，罗马教会嘛发生另外一个问题，是有一寡犹太人的基督徒甲这个非犹太人基督徒，咱甲分做两边是犹太人基督徒甲非犹太人基督徒。这两种的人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就是做伙伫遐咧敬拜上帝，伫遐咧服侍上帝。啊，过因中间文化的背景、思想的观念有真侪无共款。即款的无共，即款的差异嘛真不幸。带来因中间以信仰的顶面的争论甲摩擦。犹太人基督徒，伫宗教因为自古以来，伊有真特别的种族的一种的优越感。因看家己是上帝特别的选民，因拥有比别人更较尊贵的身份，所以因自然伫因的心内有一种的骄傲的心，会看袂起其他的遮个民族。所以，针对外邦人，即个非犹太人，包括即个非犹太人基督徒，因甚至会认为讲，非犹太人若信耶稣了后，嘛爱甲因共款爱受割礼；信耶稣了后，嘛爱来受即个割礼。吼，割礼就是交对上帝百姓一个记号吼，旧约的时代所留的。因感觉讲，即个人是非犹太人，伊。细汉的时阵无受过割礼，伊即摆信耶稣，伊嘛爱来受割礼，甲遐诚个正统安尼，爱遵守犹太人济传统安尼。啊，过当时即个非犹太人基督徒，因感觉，既然我毋是犹太人，我自然就无需要去遵守犹太人的即个规矩，无必要甲犹太人同款，互济的律法来甲因限制啦。就安尼，伫罗马教会内面造成犹太人的基督徒甲非犹太人的基督徒。彼此的中间，嘛是伫遐互相咧攻击、批评、论断。犹太人基督徒批评非犹太人基督徒，无真正进入伫迄个正统的内面。非犹太人基督徒批评犹太人基督徒是律法主义，是信心无够的人。因为信心无够，所以爱互真侪律法来甲束缚人。因着这犹太人基督徒甲非犹太人基督徒彼此中间即款的攻击、批评。互相的论断，互相的排斥，造成罗马的教会嘛有真侪混乱。就是罗马的教会伫即款的背景的下面，保罗写批互即个教会，保罗针对伊的中间所发生的问题，劝勉因爱互相彼此相接纳，爱彼此相接纳。保罗讲，恁着爱彼此相接纳，亲像基督接纳恁同款，互荣光归互上帝。恁着爱彼此相接纳，亲像基督接纳恁同款，互荣光归互上帝。保罗爱非犹太人基督徒知影，耶稣基督伊本身就是犹太人。耶稣基督伊就是犹太人，伊嘛接受遵守犹太人的这个律法、这个传统，毋通去否定。犹太人的这个律法传统，毋通去看轻因的律法甲传统，爱晓尊重。保罗嘛爱犹太人的基督徒知影，犹太人基督徒知影讲，伫上帝救恩的计划内面，毋是干针对犹太人。上帝救恩的计划，甚至嘛包括遐个外邦人，遐个非犹太人。耶稣基督来到世间的目的，是要拯救世上所有的众人，所以绝对毋通掠家己的过去，
是上帝选民的身份，有真好的这个优良的传统，就伫遐来肯定其他的。不管是犹太人基督徒，还是非犹太人基督徒，保罗拢爱知影，只有当所有的基督徒拢甘愿放下家己的一己之私啦，放下家己的偏见，就像基督共款，彼此用真实的听，互相包容，互相接纳，上帝的名才会当得到真正的荣耀。伫这个所在，保罗提出一个会当互咱做判断的标准。就是爱学习耶稣基督的模样，学习耶稣基督的模样。耶稣所接纳的，咱唔通家己看见；耶稣所赦免的，咱唔通要去存着无必要的偏见伫咧中间。教会内面的每一个人，拢对无同款的环境背景的内面伫遐出来。每一个人思考代志的方式，做代志的方法。面对代志的态度、等等，拢有真大的不共款，这是真自然的现象。这个人所以会当共同组织伫教会内面，是因为大家拢有一个共同的信仰的经历，就是耶稣基督的经历。共同经历着耶稣基督的经历，也就是讲，咱拢是互耶稣基督所救赎的蒙恩的罪人，拢是耶稣基督所救赎的蒙恩的罪人。就好似就甲太书2章26节所讲，现在我哋无是我，是基督点伫我内面的我。罗马书的14章第7节到第8节来讲，咱无一个人是为着家己活，嘛无一个人为着家己死。咱若活是为着主来活，咱若死是为着主来死。所以咱活着活死活活，拢是主的人。看真诶，这是咱。这个互耶稣基督所救赎的蒙恩的罪人，咱伫生活中面对着人事物的事，咱应该爱有的态度。我这个人咧看代志、咧看人的时阵，无是用迄个旧的我的迄个私心来做判断的这个标准，是用耶稣基督来做标准，是用耶稣基督来做咱的模样、做咱的标准来看、来想啦。基督徒。共同的理想甲目标，就是虽然活伫即个地上，嘛着爱用听，用互相宽容，用互相接纳的信仰，将上帝国的应许来活出。伫教会内面，难免有人信心较坚固，有人信心较软正。做事嘛，无拄拄讲坚固的人，伊就一直坚固的；软正的人，就一直软正的。大部分的人。大概的情就是安怎？大部分的人大概的情就是坚固有时啦，软正嘛有时啦。有当时坚固，有当时软正，就是有真高峰的时，嘛有安尼真低有时。那像咱身躯中的这个肢体共款，手真勇壮真高，手嘛是会有酸的时阵；脚真勇，脚嘛是有抽筋的时阵。头嘛是会有疼的时阵，目睭嘛是会有伫遐安尼无爽快会抽的时阵，等等。无有做一个机体会当夸口讲，伊永远拢袂出问题，伊永远拢袂有代志。嘛无另外一个机体会当夸口讲，伊无需要其他的机体的帮衬甲配合。伫教会内面就是安尼，咱绝对袂当认为讲我家己好就好，管别人会安怎样。所以袂当想讲，我甲其他的人，我甲其他人无需要有啥物款的观念啊。咱是真咱一定要知影，即款的观念是非常严重的错误，嘛是非常严重的欺骗。伫教会内面，当咱家己是坚固的时，咱就来欢喜来帮助遐个软正的代志，随时愿意要慷慨伸出咱的手来帮助伊，来扶伊，来扶持伊。什么时阵，当咱的信心若是软正的时，咱嘛是愿意要谦卑对别人来得到上帝的名，来学习信仰的道。伫整个的基督的教会内面，毋是几个基督徒，毋是几个教会坚固就好，是爱所有的基督徒、所有的教会拢坚固，上帝的名才会当得到真正的荣耀。对初代教会。初代即个罗马教会所发生的问题，
以及保罗对因的一个宽免，因彼此相接纳，亲像基督接纳因同款。咱通得到一个真好的提醒甲启示。今咱会当看到2000年前发生伫罗马教会的这个问题、这个状况，其实伫今仔日的教会内面，嘛是继续不断，一直伫重复伫咧发生。今仔当咱咧看这段经文的时，我是希望咱讲会当把这段经文的这个教导放伫咱的教会内，放伫咱每一个人的心上。今仔日咱的教会内面，咱嘛会当看到这款的现象，就是咱每一个人拢真无共款。有人信主真久，有人信主无偌久，有人对伫信仰、对伫教会真热心，有人对伫信仰、对伫教会真冷淡，有人对伫圣经、信仰的真理安尼真熟，有人对伫圣经、信仰的真理要拄安尼一知半解。懵懵了了，有人真热心，有人真主动、真积极，有人真冷淡、真被动、真消极，有人真疼主疼人，有的人还佫敢若知影咧顾家己，有的人真愿意服侍，献上伊的时间，献上伊的金钱，献上伊的财力，互上帝来使用。有的人还佫一直敢若伫门口伫遐咧行来行去，到无容易为着主来献一位家己。有的人真有追求认捌上帝、亲近上帝的态度；有的人则不是佫互即个世间咧来影响，将你敢若知影咧追求即个世间，欠过对信仰的即款的追求。为了你上帝遐有领受较济恩典、恩赐甲才能，有真强的能力，会当做真济工。会当帮助真侪人，成就真侪事，有人领受较少，甲会当承接较少的一个托付。有人比较较强势，有人比较就较温和，有人真有理想，有人毋敢想伤济，有人就是真有迄个温顺会当引带基督，有人真有温顺会当照顾老人，有人较有行政的能力，有人较有关心人。有的人较会当抢这小路的房单，叮叮叮的，哦，真济真济，咱是真诶，这个人甲人中间真无共款的这个差异，就是咱这个团体上界真实的一个情。今仔咱咧讲的就是面对着咱这个团体，人甲人中间遮尔济无共款，咱爱用什么款的态度，用什么款的眼光来面对？咱中间有遮尔济无共款，咱要安怎样？用什么款的态度、甲眼光来面对伊？今日咱组织伫即个所在，咱共同诚做道德教会一份子。咱一直咧讲，咱一直咧强调，咱的教会要受起做，诚做是一间什么款的教会？健康的教会，是一间什么款的教会？一间有健康的教会文化的教会。咱一直咧讲，一直咧强调，咱的教会。这是针对健康的教会，有健康的教会文化伫咱中间。即所所讲的健康，所讲的健康的教会文化，到底是什么意思？弟兄姊妹，健康的教会文化，什么意思？咱会当讲健康的教会文化，会当讲拢是干那一寡概念，伊是一个概念，伊必须要有真济具体的物件伫伊的内面，具体的物件。今仔咱所看的经文，就是其中的一个真要紧的要素。你照这健康，你有一个健康的教会文化，今仔日所看的经文，就是其中一个非常要紧的一个要素。必须要有这个要素一个中间，伊才会健康，伊才有健康的教会文化。今仔日教会内面，咱希望所有兄弟姊妹，拢一定爱好好努力来活出基督的疼。每一个人咱拢好好努力来起造咱的教会，诚做是一个充满疼的一个大家庭。咱的教会是一个活出基督的疼，是一个充满疼的大家庭。今仔中间，确实有真济人甲人的中间会差异无唔对，有的人真有冲劲，有的人是安怎真无活力，有的人真热心疼主、疼人、疼教会。有的人表现了真无好势，有的人真认真，
努力伫信仰顶面在追求，有的人甲一直找袂到信仰的方向。有的人真积极、真主动，有的人却是真消极、真被动。有的人伫信仰的顶面真保守，有的人是安尼真开放。有的人信仰真纯正，有的人啊，佫常常掺杂济遐传统的民间的信仰的遐物件，伫伊的基督教信仰内面。有的人的信仰的态度真严肃、真严谨；有的人却是真凊彩。有真侪存在咱中间的这个状况、这个问题，今日圣经教导咱着彼此相接纳。咱的姊妹，咱着彼此相接纳，进入基督，才有咱同款，互阳光来归荣上帝。这个意思是讲，今日咱要去到咱的教会，诚做是一个充满疼的一个大家庭，是一个有健康的教会文化的一个教会，咱得来努力，咱来努力来学习，来操练彼此相接的这个动作。有真侪无共款，人甲人中间，这个无共款的中间会安怎样？会伫遐互相批评，会伫遐互相看紧。是安怎伊较会无法度安尼？是安怎伊较会做到无好势？互相伫遐咧看别人的无，看别人无好，互相就伫遐咧批评别人。今日咱中间，咱爱好好来努力来学习操练彼此相接纳的这个功课。伫人甲人的参与中间，咱来学习互相去尊重，互相来相鼓励，互相相扶持，互相相帮助。毋是可能别人会无好，可能别人会无共款，就伫遐咧攻击，就伫遐咧排斥，就伫遐咧批评，毋是。兄弟姊妹，伫咱的教会内面，无应该嘛袂敢讲遐个顺人不利己的遐个言话。顺人不利己的言话，咱的教会内面无应该嘛袂敢凊彩直接来讲起来。咱拢爱努力来学习，加讲一寡造就人的好话。意思有一部分的兄弟姊妹伫信仰的表面，因表现了真无好势，真偏差，也是讲真错误。咱嘛爱伫主的听内面接纳伊。当然，毋是讲咱着伫遐咧认同、咧合理化因的即个无好势，认同合理化因的即个偏差、因的错误，毋是。咱是爱伫主的听内面，用更大的疼心，用更大的耐心。或者因兄弟姊妹，互因有时间，互因有一个空间，会当豆豆来更新、来改变、来成长。今日通过罗马的教会所发生的这个问题，因的状况，求主帮助咱。伫咱中间，咱嘛共款会有即款的差异，会有即款的互相无共款。有人真好势，有人真无好势。兄弟姊妹，彼此相接纳。是咱爱努力来学习，来操练这个功课。我相信，这绝对毋是真自然就会产生。咱台湾的文化内面，可能较侪是互相相攻击、互相相批评，较是咱的台湾的文化过去留落来的一个现象。今日咱中间，咱爱用主的听来改变这个文化。起到咱的教会有一个健康的教会文化是在中间，彼此相接纳，互主的听，充分活伫咱中间，互主的听，充分充满伫咱中间，用较大的疼心、甲耐心，互遐个需要改变、需要更新的兄弟姊妹有即个空间、有即个时间来更新改变，来去到成长。阮的教会，咱这个所在受起做真实、诚侪一间健康的教会，会当延长上帝，会当帮助人、利益人的教会。求主来引带帮助咱的教会，咱来祈祷。新的主，感谢你的恩典，多谢你互阮通通过你的话语，通过罗马的教会所发生的问题，主啊，你伫因的问题顶面对因的宽免，帮助阮，阮知，阮嘛着。学习彼此相接纳的这个功课，因为这个世代犹原存在最这个人甲人中间的无共款。主啊，求你保守，我有对你来的心怀意念，照着主的应许来行。毋是我咧活，
是耶稣基督带领我家己的，不是为我家己活，是为着主你活。因为保守，我拢通伫主的听内面，我来彼此相接纳。互主你的教会，即个所在会当受起做，称做是一间平衡的教会、阳光的教会，会当利益人的教会。互主你的名当大大伫即个所在得到抱团的教会。愿你来引带帮助阮的脚步，感谢你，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是我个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